走进萌宠世界，发现更多乐趣。Hello， 这是萌宠俱乐会，我是小小。狗狗和宝宝可以说是非常好的伙伴，他们一起生活，一起玩耍，感情非常的好。不过，小宝宝和狗狗玩的时候也有可能会发生危险。这不，一位2岁的小宝宝趁爸爸不注意，竟然偷偷把狗狗当马骑，下一秒爸妈都笑喷了。只见小宝宝坐在狗狗身上，这时爸爸扔出去一个东西，狗狗却加速奔跑追过去，下一秒小宝宝就不小心从狗狗身上摔了下来。镜头一转，看这个2岁的小宝宝坐在狗狗身上，还不停地晃动着身子，这是真把狗狗当成马了吗？爸妈看到这一幕也是笑喷了。不过遇到这么爱玩的小宝宝，狗狗们也是非常无奈，谁让他们是家里的小主人呢？但是大多数宝宝和狗狗的相处都是非常快乐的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留言互动，小小会每天翻看留言区回复哦。想看更多优质视频，请点击左